我们继续从这个是邪物森林吗？我们在邪物森林啊。仙剑世界可太大了，里面有好多 NPC 呢，我也不知道有没有扁鹊环啊，不对，扁鹊环去了，扁落环。覆蛇岩，他们这些妖怪设计的也挺有意思的。你看那个，这是几只眼睛啊？好多眼睛。这边应该有个箱子，我刚才看见了。新仙剑2是什么剧情啊？是仙剑2的新版重置吗？是2024年吗？2024年播吗？还是出版发行吗？还是说2023年啊？好期待！你上哪儿看卖假药的？灵力增加了。这边的拿过了，往这边走。灵骨，你说的是那个长得高高大大的，他是卖假药的吗？我刚才偷了他一个诛心。欧阳少恭啊，欧阳少恭你好，我是王小虎。那个6只眼睛的怪物是什么呀？我才不给你吃药呢，你打得过我再说。你都打不过我，我是这个世界的主角，我有光环的。
而且我还有古母，可以用古。你有树魂丹，我有古母。羊毛，嘘，不要告诉他我的弱点。还有中古钥匙，这么麻烦。他这块的那个怪物不多，所以每一个都打，可以练级嘛，可以长经验。有的地图一堆怪，特别烦。我觉得《仙剑2》它就是怪不是很多，在地图上显得不太多，还行。而且我这个宝可梦感觉多了2个战友了。把阿扁送龙潭，我没玩过6哦，它是6的呀。主播是仙1、仙2、仙3、3外、4、5、5前、7全都玩过，唯独6没玩过。所以阿扁是6的主角嘛，我没有玩过6。你们不要剧透了啊！现在仙剑古剑系列，唯一我还是初见的就是6了。你们不要剧透啊！初见很重要的。早啊，伯爵。这场战斗我觉得性价比还是挺高的。这不就是卖假药的吗？刚刚他说这是卖假药的。这些敌人都还算好打。哇，好厉害！哎，这个怪不是仙1里会变成花妖的那个吗？仙1里这个怪能变成一个赤身裸体的花妖女子，它现在不变了是吧？这个怪在仙2里已经变成了普通的草妖吗？哎，我这怎么过不去啊？嗯，这应该是有路的吧？哎，这里什么都没有，我记得这有这个路的。嗯，怎么会没东西呢？惊了。
往上看看。嗯，不对不对不对，那是往这边走吗？你已经是个成熟的欧阳少恭了，你已经是个成熟的仙剑古剑迷了，应该说仙侠迷吗？哎，我刚刚看地图说这儿有个靴子，我怎么找不到啊？从这儿上来，这儿有个岔路吗？哎，那个靴子在哪儿啊？说应该是在这附近啊，为什么没有呢？迷了，算了，走吧。去吧。记得回来啊！可达鸭，元旦快乐！哎，新年快乐！哇塞，这么多老鼠啊！大水冲了龙王庙。哇塞，偷钱的这是！不行，我要用群攻技能。这怎么没有一个是能打的？然后仙术我要用全体伤害。没有迷路。全体技能。这可烦了，这没完了呀！为什么都逮着第一个老鼠不放过呢？这个地方就要用群攻技啊！是的，可达鸭说的对，我只是没找到正确的路。这个时候就该用群攻技打2次。哎呀，这个老鼠会偷钱就特别烦人。我用虎煞吞了它。我现在虎煞之力，我先吞它。吞噬失败，打他！我要再吞他。其实刚才那个吞了就比较方便，但是被他们打死了，打死了我就没办法了。又吞噬失败啊！攻击这个吧，继续吞。哦，成功了，成功了，吞成功了啊！再吞。
又失败了，继续吞。的没吞成，呵呵。得到5僧靴了，行吧，我们随便打吧，我该走了。这个老鼠，这关键是会偷钱，挺烦人的。我就不知道为什么自动的话，它会单体攻击，明明适合群体。哦，我知道了，我没有气了。这我没气了，得赶紧走了，不能跟着老鼠打了，感觉老鼠比较费神。哇塞，怎么又来了？行吧，打一个回合自动。对，多用能领悟新招式，没错。我看了攻略说，它不是有王小虎有2个方向吗？一个是魔刀方向，一个是穿云掌方向，就他有2个师傅，一个是盛大侠，是魔刀派的嘛，然后一个是那个李大娘，就是李逍遥的婶婆。他教他的是穿云掌，一个是掌法，一个是刀法。王小虎可以选择他用哪个门派的法术多的话，就可以领悟多的招式，不能够并行的，好像。赶紧走，赶紧走。然后物品装备，早上好啊！纵突穴是最好的。北冥玄珠、血雨斑指、油纸伞。哎，我发现我那个蜘蛛什么的都没在呀。哎，这2个哪个好啊？怎么都是数值加加减减的？还是这个好。我现在还装不了天炸，我还装不了天炸。然后我想起来了，我上回可能忘了，我这个档不是重新打的吗？为了那个支线，重新打的，然后古母那块我没弄。否，然后我得做古母特殊练蛊寄宿。白古母寄宿，青赤子寄宿，怎么喂呢？怎么喂不了了？怎么2个呢？哦，这里。
这里选择是吧？取下寄宿喂养，它是喂养一个，它喂养的是那个叫什么来着？青铜花，对，青铜花。青铜花在哪儿？哎，怎么没有啊？碧玉蜂，喂碧玉蜂，青铜花在这儿呢。然后它产下散蜘蛛，然后再喂养一个青铜花。背挂蛤蟆，对。然后在装备这儿，这个轻盈石伞完全比不上散蜘蛛啊！散蜘蛛是最好的装备，目前对我们的异如来说最好的装备。然后背挂蛤蟆也不错，所以要把这两个把这两个装备搞到，再存个盘。然后现在在哪儿嘞？在这边，走着。哦，净气白玉瓶是回蓝的，我才知道哎。那我换上也行，我看一下。但其实我现在小虎用的是那个水玉笛嘛。现在这个小虎需要蓝。我们的异如都不怎么花这个，我们异如都是普攻。画面真美，这个都掉属性的，还是算了，还是水之笛好。哦，我就说这两个宝可梦怎么打得这么好，他们哪来的蓝呢？我以为他们消耗自己的。20左右再出去啊。我看一下。外面的那个 BOSS 是很难吗？20级了，刚刚还问20级再出去，我现在两个人都是20级了啊。可以出去了，哦耶 baby 可以出去了，我两个都是20级了，happy happy。说20级就20级。那我岂不是应该21级再出去？反正我现在20级了，妥妥的20级，刚升的，估计想要下一个级别要很久。
这一代战斗应该是全系列最简单的，我也觉得打的还行，没有什么难度。你的意思是仙剑一比它都简单吗？啊，不是，仙剑一比它都难吗？反正我现在仙剑一没有用过修改器，仙剑二到目前也没有用过。等我要用修改器了，那是真的觉得难了。这边是什么？什么都没有。这个卖假药的怎么像是个龟公啊？猪星。好在他们的攻击不是很强，他们就是打的不疼，不需要补血。哦，确实，仙剑一的 BOSS 还是挺难的，不用银骨的话，他老把我打死了。我第一次就被他打死了，后来用了银骨还行。所以说，仙剑一还是照顾了手残玩家，他怕玩家打不过去，所以设置了银骨这个。算是金手指吗？官方金手指，你不用修改器，你用银骨就相当于是免疫了。这有一个中古钥匙。乾坤一掷有上限，他怕你秒了。哎，你要是每次打乾坤一掷，他让你设定金额，让你设定攻击力，啊，你设定一个10万，然后这怪物就10万的血，一击就被杀了。对啊，他一钱等于1攻击值嘛。如果那个怪就10万血，你让10多万一砸，那怪物就一次死了，就没有回合制的快乐了。这不是叫回合制吗？因为历代都是回合制的。那回合制就是让怪打你一下，你再打他一下，那不可能让你一下就把他杀了。他没有上限，就让你一下就把他杀了。
我还得回去找那个中古宝箱去。它这个我觉得设置的不合理，就是把宝箱是在前面的，你还得回去。我上次在韵儿那个地宫，就是在韵儿那个地宫也是后面有中古钥匙，然后还要出去再回来。我玩的是 Steam 上架的正版，民间重置版是什么呀？这是 Steam 上架的，大宇官方上架的版本，我觉得应该是官方的吧。我先去把中古宝箱开了。怪又重置了。宝箱在哪呢？在下面吗？是。等我宝箱拿完以后再打这些怪，再把这些怪重新揍一遍。哎呦我天！重揍一遍的话，是不是就可以21级了？自己修改成什么样了？有什么改动吗？能不能请教一下？改动是什么？就是你们要考虑到我的能力。哎呀，说的好悲伤。你们看着中古宝箱和钥匙离了这么远，离谱吗？应该在这儿吧？离了这么远，制盐金印，不知道干嘛使了，就觉得挺离谱的，离得太远了。把迷宫改多点儿，那我就死了。迷宫最讨厌，我也是这么认为的。就是啊，没人指点我的话，就是这个 UP 主，这个主播玩半年都在这个迷宫里，半年啊都在这个迷宫里，每天2小时，一个月120小时。全在走迷宫，你受得了吗？从此我就变成迷宫玩家了。每个场景迷路4个小时，你是魔鬼吗？我一天是这么走吗？这是哪儿啊？哦，这是那个，赶紧走！那老鼠那儿，我可不想再去了。哎，怎么又来了？真是，就是每天我就2个小时的游戏时间，如果上班的话，你让我一个场景迷路4个小时，也就是说1周我要花2天时间过一个场景，